西班牙西北部的里奥哈，约有1200家酒庄，是西班牙最知名的葡萄酒产区。西班牙各地的葡萄酒风格层出不穷，但里奥哈首屈一指。古朴又宁静的洛格罗尼奥小镇是里奥哈葡萄酒产区的中心，是身在这里才能感受到2000多年酿酒历史在里奥哈的沉淀。而与古老小城遥遥相对的，就是里奥哈令人叹为观止最前卫现代化的酒庄建筑。 Mala Cristi Risca 酒庄是里奥哈最受尊重最老资格的酒庄，你看它屋顶前似 Flamingo 女郎舞动翻滚的裙摆。丹珀是里奥哈的标志性葡萄品种，被岁月雕琢过的丹珀老藤酿造出能在酒窖里长期陈年的美酒。这里最老的一瓶年份是1862年，但是我们唯一可以见到这部的是1945年。哇，真的很老，我小心点放下去。依照山峦而建的伊修斯酒庄完全融入到周围的地形中，拥有无可比拟的视觉冲击，因而被誉为世界当代三大建筑物之一。福布斯评出全球十大葡萄酒旅游景点，其中西班牙就有一处，就是我身后边的 Bodegas Isios， 一起欣赏下。建在山中的帝国田园酒庄像一件大地的艺术品，展现了建筑与环境的完美融合。在酒窖里，7万个橡木桶整整齐齐罗列着数个年份的葡萄酒，在静静熟成。白色几何造型的巨型达利恩酒庄，建筑灵感直接来自于孕育美酒的葡萄园。整体建筑一大半深入地下，完全依靠重力沉淀过滤葡萄酒。无论是在外的建筑艺术，还是在内的酿酒艺术，都是里奥哈对葡萄酒生命的缔造。里奥哈还拥有世界最大的私人葡萄酒博物馆，占地约9000平方米，在浓厚的葡萄酒历史氛围中，更能回味传统与现代碰撞又完美融合的里奥哈。Fresh pain.